今天是5月26号，我来到了长春电影制片厂。上一次来是1991年，2027长春大冬会，草根电影节然后里面是这个主题项目。这里有很多塑像，都是早期的一些电影的人物。是赵一曼，以前曾经学过的哦，叫一个粗瓷大碗长的女儿，我们村里的年轻人儿，5朵金花，哎，这咱都看过的啊。借四撒，战火中的青春，刘三姐，哎，唱山歌，甲午风云，邓世昌在这儿呢。上甘岭。刚才他们是从这里就这个里面。这个大球是什么？非常实验室。4D 电影现在10点啊！给我拿一幅。给我拿一幅好来。4D 电影啊，一会儿。好，小眼镜戴起来，然后看4D 电影喽。进行下一个项目啊，我们看看有什么。这一片蔷薇花好漂亮。丛林大冒险，就像迪士尼乐园或者是这个 Universal Studio 差不多的这种。大树爷爷，古堡惊魂现在在等待当中。这个古堡惊魂有人扮鬼啊什么的，我就不敢去了，我在外面等他们。白杨树，来，你给我唱一个。一棵小白杨，长得这模样，花儿甜，个花儿香，从未知道天长。你这是瞎唱胡唱？从未知道天长。停止，停 ，stop， 停。这个项目叫斗转星移，我们进去看看是怎么个情况。先放个样片啊，然后呢是这3个人去体验一下。往边上。来，双手向上伸，握住人体上竖第2节横栏杆的位置，手往上伸。那稍后我会提示您头抬高向上看的时候，您需要做出惊恐害怕的表情。那你有句台词非常简单啊，只有3个字：救命啊！一定要大声2次喊出来就可以了啊！来，对不对？喊台词救命啊，对吧？哎，动作的抬高向上喊台词，来继续喊。哎，非常棒啊！这是入腿动作，挣扎的至少坚持住，稍后就超人的演奏了。阿生是骑马，潇洒一点哦。脚蹬上啊，双手紧握住马鞍，一定要注意安全啊！好，非常棒，脚踩脚蹬上。好的，稍后呢，您将扮演的是庭园游击队李向阳队员的角色。李向阳。要求陈老师起的动作，上下的颠动起来。看着像翻译官啊，不像李向阳。那当我提示您，队长有敌人了，这个时候迅速从您的腰间把手枪拿出来就可以了啊！那现在双手紧握马鞍，准备下来，灯光、摄影。开拍，要保持起码动作动一动，上下灵动起来，眼睛看前方。对，很好。哎，放松一点啊，看前方。哎，看到敌人了，请您迅速从您的腰间把手枪拿出来进行射击。枪真有枪，真有枪。哎，快点拿枪来，前方、后方、左方、右方，不停的打枪。来打，前方、后方、左方、右方。有趣，有趣。哦，对，很好，不错。哎，方法太棒了啊！右肩变2边，大队长坚持住，保持起码动作。前方后方，左方不停打枪，保持起码动作。不是那个也要看，非常棒啊！坚持住。好的，开始结束。你的负责来请这个队士把主任更换一下，看好脚下，注意安全。那么由此可见，李向阳同志，你枪拿不出来啊？我不知道有枪。
个是解放牌消防车，大解放。刚才看了一下，这个树叫紫树，木字旁一个心字，桑梓情深，紫树。银河宫马上开始。左右中途不人时剧场，接下来是一个全程的讲解环节，接着许多由长春电影制片厂拍摄的民俗题材影片，这些影片共同描绘出了各民族同心协力、共创繁荣的山河好比春江水，花儿为什么这样红啊？文山宋丹丹，白山梁天。开国大典，全是道具啊，道具库，噔噔噔噔噔噔噔，全是道具。对，全是道具。英雄赞歌的道具都在这儿了。会儿要在这个大球里翱翔。好，时间差不多，我们准备离开长影了，回去了。 Say goodbye。好，和长影 say goodbye。好 ，goodbye，拜拜。好，再见长影，长影再见啊。